大家好，我是大海。有几天没更新视频了啊，上次更新呢可能是在20多天之前了，在这里跟大家说声抱歉啊。前面我们不是一直在做我们后院的菜园嘛，然后现在呢算是全部完工了。这段时间呢，后院啊又做了一些小的改动，大家跟着我的镜头慢慢往下看啊。首先呢，就是我们这个菜园已经全部完工了，我们加了一些东西在上面哈，这个四周的铁丝网。然后呢，这个门，这些呢，全部都是我们自己做的哈，上面还有标语呢，欢迎来到我们的花园，用爱去种植。这是个小门啊，直接就可以进去了。当然啊，里面这些菜床还没有就是种东西，因为现在这个天气太热了啊。奥斯汀这边天气现在每天基本上都是35度以上，很热。估计种什么东西啊也长不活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等着秋季吧，稍微凉快一点哈，再去种。这所有的东西啊，全是我们自己做的，门、锁、油漆都是我们自己刷上去的啊。然后呢，看看海啊，我的名字的首字母，这个是甜甜的，甜，是不是非常的这个有设计啊？另外一个小改动呢，就是在这里，这是我们制作的一个简易版的遮阳棚。这些杆子呢，就是水管啊拼接成的一个六边形。甜甜说，六边形是最稳固的啊。然后上面呢是这些遮阳布啊，因为我们这个小花床里面种的这些植物啊，全都是喜阴的，日照的时间呢不能够太长，如果太长的话就直接蔫掉了哈。所以呢，就制作了一个这个遮阳棚啊。然后这边呢是辣椒哈，我们家的辣椒现在有点太多了哈，供大于求了。你看这些辣椒全都已经红了啊。这边呢是这种，这个应该叫牛角椒吧，好像已经长得很大了哈。啊，跟我的手对比一下，我们已经捡过一波吃了哈，但是还有好多呢。啊，这边也是啊，你看这朝天椒多少啊？这喜欢吃辣的朋友啊，这个看到这些辣椒应该要流口水了。这里还有呢，还有我们家之前种的那些西红柿啊，已经采摘过一批了，但是后面有一批呢，因为它就是生病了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那个西红柿啊给它刨掉了啊，就没种了。然后就是后院的这一侧了啊。这边呢也是有个小的遮阳棚，但是这个遮阳棚呢比左边那个哈还要简易，因为那个地上哈太硬了啊，有时候呢这个杆子就比较细嘛，它插不进去，所以我们当时没克服困难，但是之后肯定还是要搞的啊，让它就是更加牢固一些嘛。然后这边呢也是小改动嘛，就是之前的这些月季花哈全都是种在盆里的，现在呢就地栽了哈。这些东西全部都是出自甜甜的手笔啊！你们看啊，这个就是小栅栏哈，花的小栅栏和我们这个院子的小栅栏的颜色哈，还是挺匹配的啊，有眼光，选的不错。现在他们花期好像已经过了，再等待下一个花期吧。这边基本上没什么变化啊，葱啊已经吃不完了，这个薄荷呢？很搞笑哈，前段时间我问甜甜，我说："哎，这一盆是什么？"她说："是薄荷呀。"啊，我说："薄荷原来能长这么长啊！" 另外呢，就是今天的重中之重了啊，今年年初我们栽的这个树，现在已经全部开花了，这已经开过一轮了哈。你们看地上掉的全是红色的花瓣，哇塞！前2个星期左右吧，啊，奥斯汀经常下雨嘛，风一吹啊，那花瓣掉在地上。然后呢，你看到那种场景啊，你就觉得哇塞，玫瑰花的葬礼啊，开玩笑啊。然后呢，就是这边了啊，我们的双色紫薇花束，紫色和白色混搭风。我们当时买这个树的时候啊，不知道它是两色的，我记得当时他跟我们说是紫色的，白色的。哦，当时卖我们树的那个农场老板啊，说这个是白色的，但是我们买回来之后发现这个颜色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啊？但是说实话还挺好看的。现在我们想一想哈，还是挺值的。为啥呢？
因为花了一份钱赏了两种颜色的花，你就说它值不值吧。而且我们这个花开了之后啊，我们对面的邻居那天在后院跟我们说啊，说啊，你们家种花之后呢，我们出来的次数都多了，感觉看你们家的花像看我们自己的一样。现在这个草坪呢基本上已经恢复到去年的这个状态了，今年整得不错啊，非常好。其实整理后院这个事情咋说呢，就是很矛盾啊。一方面呢确实不想整，因为很累啊，而且呢也比较耗时间。另一方面呢，你整了之后吧，你又觉得很开心，因为啥呢，对吧，后院的风景变好了，你去后院的次数都增加了啊。就像这个坐在我旁边的这位朋友，对吧，每天早上呢起来之后，哎，我去看看我的花去，然后傍晚的时候，哎，我去给它浇个水去。这就是一个怎么说呢哈，就是特别想维护自己的劳动成果的这种心理啊。就跟甜甜刚那个整理好沙发之后啊，说哎呀你身上脏不脏呀，就一个道理啊。刚刚给大家拍摄的这些镜头呢，就是我们今年后院的一些变化了哈。接下来应该不会再去整其他的了啊，因为也没有地方整了。如果要是甜甜非常整的话，应该也就是种一些小花啊，或者是种点这个蔬菜之类的。我们两个在我们认识的这些朋友当中啊，应该是第一个愿意在后院花这么多时间的人了。另外呢也跟大家说一下，这段时间没更新呢，首先就是前面甜甜的那个妹妹不是来这边嘛，然后呢就更新的比较少了，因为比较忙。后来呢我们又去了一趟那个西雅图啊，去了一个礼拜，但是呢拍了一些小视频啊，就没有拍长视频。后面有机会的话我看看能不能整理出来啊，给大家罗列一下我们这去西雅图一个礼拜的游玩历程，好吧。啊，也希望大家呢多多支持哈，大海还在啊。还有一个事情就是餐馆的事情还在装修当中哈，应该快开业了啊。这句话呢已经说了好多遍了啊，但是这次呢应该是真的啊，这次应该是真的。我还是抱有很大的希望呢，在七月份能够把它给开起来，好吧。一切呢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，同时呢也祝大家这个生活愉快，万事如意啊，也谢谢大家的支持和关心啊，再见。